大家注意看，这是一个流芳几百年的古老传承，很多人受益过，孵鸡后的蛋壳都被当成垃圾扔掉。大家不知道的是，孵鸡后蛋壳里面的这层卵膜它可是个宝贝，一个一个取出来，清洗干净后放入烤笼中，用柴火灶文火慢慢烤干，等烤干后放入盆子里面，用火点燃烧成炭。每天都在分享生活小妙招，希望得到您免费的小红心鼓励支持一下，万分感谢。我祝您大富大贵，健康到位。待燃尽后把它磨成粉，倒入小容器，再打1勺猪油，放入热水锅里，隔水把它融化成汁，然后倒入细粉中搅拌均匀。它的价值很高，现在很少有人懂得老一辈的智慧了。点赞收藏，转发给需要的人，好处就分享评论区看看吧。